耶稣说：“孩子，你要我住
全恢复。是什么需要你勇敢地说出来吗？是需要你经验到神的话，永恒的能力要彰显在你跟他一起的生活中。只要信，在信的人凡事都能。你的信心是在耶稣的身上，所以他说不要怕，只要信，是耶稣。在信心的里面，就不会留给恐惧有空间，恐惧依然会来。但是你可以相信而说话，因信而说，相信你可以说出来。当你说，因为你相信而说，就带着能力，带着一个权柄而带出来的能力。你的生活因为信心将有一个极大的转变。你认识到你是王子，你是公主。换句话说，有君王耶稣，他会透过关系让你认识到权柄，还有神给你的产业是什么。这包括你的时间、金钱、人际关系、你的才干、你身体的健康、你所拥有的一切。你会如何的活出王子公主的身份？这是神灵要带领你来走过的一个历程。凡接待他的，就是信他名的人，神就赐他权柄做神的儿女。约翰福音第一章第十二节说的，这的人不是从血气生，不是从人意生的，乃是从神生的。你若接待耶稣，你接待他，你就是神的儿女。本就是按着神的样子造的。今天你可能开始认识到自己的身份，可以不断的去认识、体会、确认、活出来。这就是耶稣所说：“世人和睦的人有福。”一起走着做神
王子公主身份，做那恢复、恢复再恢复的过程。所以我们最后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，我也邀请你一起起立，我们用最后这一次唱完，表达我们今天的一起的经验。
虽然我们移民而来，虽然我们在这里成家立业，但神给我们有一个王子公主的身份，为我们所在的地方，为我们曾经有的国家，我们常常祷告，我们常常活出爱的真实，我们常常学会去修补关系，我们学会说出真理的话，不是控告的声音，乃是真理使人和睦，与神和睦的话。求主耶稣释放我们，脱离一切的恐惧，求神释放我们，脱离移民者害怕的心态，求主带领我们进入在爱中勇敢的说话，勇敢的行事，不活在过去一切的瑕疵和恐惧的当中。圣灵会带领我们能够经验，我们可以去面对过去，却不被过去所瑕疵。神过去给我们生命的遭遇，是让我们想到身份的恢复，过去的破碎是让我们更能体会生命原本就是破碎的。人不是活在理想的里面，乃是活在神的心意里面，认识到神给我们的梦是什么，认识到神给我们的心意，梦想就有实现的机会。今天的早上，主，我们回到你的话语里面，求你的圣灵把基督的话丰富的藏在我们的里面，放在我们面对的关系，放在我们面对的工作，放在我们家庭的当中。主啊，求你来做恢复的工作，因为你来就是要使人恢复，恢复成为你造我们原本的样式和心意。主啊，在这个艰困的时代，艰困的这一刻，神啊，求你来工作，使你的儿女们认识到自己的丰盛在基督耶稣里，而且能够在圣灵的大能中活出那丰盛的实践，在我们的言语、行为、爱心、信心、清洁上活出那真实的样子。神啊，求你给我们智慧的话，当人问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有当说的话回答他们，好让他明白我们信神的人是活在现在，